包包呢？袁杰，我进来了啊。袁杰，袁杰，袁杰。 真的跑路了。你一大早去了哪里啊？我去买早餐给你吃啊。我打了那么多次电话给你，你为什么不听呢？哦，我电话忘了开啊，对不起啊。我衣橱里面有个蓝色的包包，你有没有看到？什么包包啊？里面有很多钱啊？有20万的现金，还有金条。你为什么把这么多钱放在家里啊？我有我的原因。你到底有没有看到？你这么紧张的找我，你是怀疑我拿了你的钱啊？那家里就只有我跟你，不是你还有谁啊？我要是拿了你的钱，我就不会这么傻去买早餐给你吃了，早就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。早知道你会怀疑我，我就不应该来你家。对不起，我真的很着急，所以刚才说话过分了。但是我真的想不明白，家里面就只有我跟你2个人，如果不是你，那还有谁啊？我明白你的心情，毕竟20万不是小数目。你好好想想，昨晚除了我，还有谁来过你家啊？对，一定是他。昂哥，这么早？真的是个混蛋！你真是不争气！我的包包在哪里？什么包包？装傻是吗？我自己去找。爸，到底发生什么事啦？他偷了我一个蓝色的包包，里面有20万的现金，还有金条。我没有啊。你当然说没有。为什么东西不见一定是我偷的？我昨天好心的让你进来冲凉，楼下明明有厕所，你不去，要去楼上的，不是你偷的，你到楼上干什么？我真的没有。昂哥，如果你不相信我，你可以报警，让警方来查，看能不能把你包包找回来。你不要以为我不敢报警，一旦我报了警，就不能销案，你就要去坐牢。我知道，不过如果你报假案，你也一样会坐牢的。爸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让我跟威好好谈谈。好，如果他把那个蓝色的包包交出来，我就可以不追究。我会给你一个满意的交代。你昨天去找过我爸？是他打电话给我，叫我过去的。你今天那么早起来，就是为了去银行拿钱？这张支票是他给我的，是他主动给我的，我没有向他要。2023年，他耍我。查理人，你给我站住！我以为你是真心为我好，资助我开霸，原来你是设下陷阱让我跳。昨天要我去你家，今天才可以诬赖我偷了你东西。这张支票，你故意写错日期，让我拿不到钱。为了破坏我跟伊文的感情，
你真的什么都做得出来啊？这个日期不是我故意要写错的。如果你能够证明你没有拿我的包，我会重新写一张新的支票。够了，不要再假好心了。我是不会再上你当的。你还欠我一个解释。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事情已经很清楚了，是你爸故意陷害我了。如果日期没有写错，你是不是就会静悄悄的把钱收下？问题是根本就没有这8万。你爸真的很厉害，我1分钱都没有拿到，就可以让你觉得我又背着你向他要钱。你老实跟我说，那20万是不是你拿的？你觉得我是这种人吗？以前的你我很清楚不会，可是现在的你我完全不知道。你怎么可以怀疑我？我真的不明白，我已经把店顶让出去要帮你了，你为什么还要拿我爸的钱？明明是你爸，假装说要资助我，现在又反咬我一口，难道你看不出来吗？他是在挑拨离间，要让你离开我。如果你不接受的话，他又怎么挑拨离间？有人要资助我做生意，我为什么不要接受？再说，你给我那6万根本就不够啊！你爸主动找我要给我钱，我就当他是投资人，等赚了钱再连本带利还他不行吗？这句话你说过多少次了？你做到了吗？所以你觉得我不想做到？既然做不到，那就不要拿。我们之前那10万块都还没有还清，你现在要欠他更多？我就是想要还他钱，我才想要开 pub 做生意，才会上他的当，才会让你看不起。你要人家看得起，就得靠自己，而不是一次又一次又一次的伸手跟人家要钱。我说最后一次，我没有伸手向他要钱，钱是他主动给我的。没有就好。我希望你不要再打我爸的主意。我不要一个没有骨气，又让我抬不起头的男人。嗨，小姐可以过来看看哦。小姐，要买耳环戒指吗？纯手工 DIY 的，每款只有3种哦。哎，等一下，这是我设计的戒指，你看一模一样的。这是有人送给我的。那他一定是跟我买的，因为有这个花，这是我特地从国外进口的。这是我朋友自己做的。可是我很确定这是我做的啊！你等一下，我给你看。来，老板，你这么匆匆忙忙把我叫回来做什么？我不敢。我问你，你上次来打扫的时候，有没有经过我的房间？当然有啦，我帮你吸了地、擦了窗，还有你那个浴缸啊，都帮你消毒干净了。有什么问题？那你有没有打开过我的衣橱？有没有看到里面有一个用西装外套盖着的一个蓝色的包包？有啊，我烫完衣服挂回去的时候看到了一个包。现在那个包不见了，是不是你拿的？你东西可以乱吃，话不可以乱讲的。虽然我看到了衣服，看到了包，可是我没有拿东西。干嘛？那个包是个名牌啊？里面有20万的现金，还有金条。老板，你不要吓我！这么多的钱，你怎么会摆在家里？你这样不是等贼上门偷啊？你别装了，只有你打开过那个衣橱，不是你拿，还有谁拿？如果东西是我拿的，我干嘛还要大老远跑回来？这很难说。要是你逃了，那不就是畏罪潜逃吗？那不就是告诉全世界，钱是你拿的吗？你搞清楚，你和我都是外人，啊！我看东西就是你偷的，现在呢，你想嫁祸给我？你别赖我，我可没有进过那间房间。你失忆啊？没进过那间房间？
总之，如果我找不到那个包，你们谁也不能离开这间屋子。我无所谓。不行啊，老板，你把我留在这里，我损失很大。有我的损失大吗？老板，我帮你工作这么多年，我最多就是偷吃过几粒鱼圆，没有拿过你的东西，更没有偷过钱。你不相信我？你可以报警。我念在大家相识一场，我给你们1天的时间。如果等到明天，那个包包还没有出现的话，我就去报警。我在这里的。既然你要出门，就顺便收拾一下，把你的东西带走，以后就不用再回来了。什么意思啊？这个还给你。你不喜欢啊？我再做一个给你啊。我们分手吧。为什么？我累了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我是不会离开你的。是啊，离开了我，你还能去哪里？不是因为我没地方去，是我真的很想跟你在一起。因为我还有利用价值。你为什么说这么伤人的话？我没有在利用你，我一直在为了我们的将来打拼。不用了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之间没有未来了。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这么多年的感情，说分就分，说断就断了。你不走是吗？我走。阿玲，开门啊！是你爸一直在耍手段，我们不要中他的计好不好？开门！阿玲。你认真啊？你真的要跟我分手啊？是你爸在挑拨离间，难道你看不出他的用意吗？这是我的决定，跟我爸无关。你连送我一个戒指，你都要说谎。我对你的感情是真的。那我问你，那个戒指是不是你亲手做的？我这么说，也是希望你开心，让你觉得你很特别啊。我现在不知道我要怎么相信你。你哪句话是真，哪一句是假？也许有些事情我没有告诉你，不过我可以发誓，我从来没有想要伤害过你。不想伤害我，就让我走。我知道有很多事情对我不满，不过相信我，为了你，我什么都会改。我现在只想问你一个问题：我爸那个包包是不是你拿的？当然不是啊，我连看都没有看过。不是就好，我会叫我爸报警。我不希望他毁了你。你还是关心我的对吗？关心你又怎么样？我
我已经想不到理由跟你在一起了。你不要离开我，你离开我，我怎么办啊？你放心，我答应给你的那6万块，我还是会给你的，1分钱都不会少。让我走吧。不可能。让开！让开！啊，玉文，你回来的正是时候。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？我爸跟我说了，所以我就回来看一看。你爸疯了，他以为我偷了他的钱。啊，还有，这个女人，蔡小姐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叫我依文就可以了。你是？我叫袁洁，袁咏仪的袁，清洁的洁。清洁的洁，每一个不干不净的女人还清洁。她怎么那么像我妈咪啊？所以咯，你爸爸就被她迷得神魂颠倒。哎，钱肯定是他偷的。大声就可以赢的话，世界早就和平了。一文，你来了，有事情要跟我说是吗？来。你来的正好，我有事情要告诉你。我知道，我问过 Will 了，他说钱不是他偷的，你去报警吧。我知道。钱找到了。是谁偷的？在哪里？我不知道。他把钱藏在厨房下面那个抽屉里面。你为什么把那么多钱跟金条收在家里？这个你不要管。总之，偷钱的人不是 Will。如果是他偷的话，他昨天就把钱拿走了。如果钱已经找到了，为什么他们不知道？我没有跟他们说。虽然钱是找到了，但是偷钱的人还没有找到。总之，这2天在这里进出过的人，就只有他们2个。我也想走，好不好？要是我走了，没有偷的都算在我头上。可是我不走的话，明天要是警察来问口供，那我不是麻烦了？哎，有人来，待会再说。进来吧。不好意思啊，你长得太像我妈咪，我想跟你聊2句，可以吗？没问题。你小时候住哪里啊？哦，我住在嘎东那一带。是不是靠近那栋红色建筑物那里啊？我妈咪也是住在那里啊。你有兄弟姐妹吗？我是独生女。你会不会是领养的？我是我爸妈亲生的。你怀疑我是你妈失散多年的姐妹啊？其实我第一次看到她的照片，我也吓到了。可能我妈咪是被领养的那个吧。我也希望有个姐姐，可惜我们没有缘分，见不到面。你跟我爸倒是挺有缘分的啊，买食物也会遇到。他告诉你啊？其实你爸真的很爱你妈。人走了才来珍惜，有什么用啊？唉，人都是这样的啊。不打扰你了。啊，再见啊。
快点帮我买一张去曼谷的机票，马上。李文，爸，你从刚才进屋就一直躲在这里啊？我不在这里盯着，怎么抓贼啊？我看还是报警吧。你把找到钱的事情说出来，让警察去查问他们。你妈走之前，都是琳达在照顾。如果钱真的是她拿的，你妈也一定不希望看到她去坐牢的。那如果是那个袁杰偷的呢？她去坐牢，我心里面也不好受。我只是要找出拿我包的那个人是谁，之后我就会放他走。哎，雨伞够了，走走。在这里工作这么多年，还没有好好享受过，好舒服啊！Hello， 要逃跑啊？哦，我肚子饿，想出去外面打包一点东西吃。你要吃什么吗？我帮你打包。你有那么好心？老板不是说在找到那只包之前，谁都不可以离开这个家吗？干嘛？你想一去不复返啊？我肚子饿，你煮面给我吃啊！我哪都不去。你又不是我的老板，凭什么要伺候你？哎，我的蛋卷。面呢？原来是你！你在说什么啊？我在说什么？现在人证物证都有了，你还想抵赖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我刚才是要煮面吃，我在找面的时候就打开这个柜子，才看到你那个蓝色的包包。亏我对你这么好，我收留你，
还帮你的弟弟还那么多钱的债。哦，你撒谎！你跟我说你是独生女，你却跟我爸说你有一个欠大耳窿钱的弟弟。你骗我！你到底有什么居心？我真的有一个弟弟，干弟弟。你会替你的干弟弟还那么多钱的债？你会为了他卖房子？我就是一个这样的人，信不信由你。我对你真的太失望了。既然你不相信我，我走就是了。喂，哎，你又想去哪儿啊？老板，我就跟你说是他嘛。你自己偷钱，还想嫁祸给我，贼喊抓贼，想得美！我们报警！玄哥，你不能报警，我真的没有偷你的东西，你千万不能报警，我求求你。算了，让他走。就因为他长得像晨曦，你就要这样放过他吗，老板？我真的没有偷嘛，玄哥。还不走！你不是没偷，是没偷成。钱找到了就不要再想了。你好好休息，先走了。一文，你帮我填吧。你回去之后，帮我和 Will 说一声对不起。我不是故意要填错那个日期的。你为什么又要给 Will 钱？之前那10万块我们都还没有还清。这10万块又不是你借的，我都没有想过让你还。你是不是像上次一样，给 Will 钱要他离开我？我这一次是真的要帮他的。Will 这个人本性不坏，是我伤了他的自尊心，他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，我也是有责任的。一文，把他回来住吧。你叫 Will 也搬进来，我不会再反对你们在一起。我们已经分手了。为什么？是因为这8万块吗？这8万块是我要给他的，不是他跟我要的。可能就像你所说的一样啊，我没有眼光，看错了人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比他好的人一大把，可是你就是不听，非要走冤枉路。有些路不走不知道。你今天不就这样吗？以后小心一点，不要以为长得像妈咪的就是好人，随便带回家。我也是太想念你妈，才会收留她。现在想念有什么用？要不是你不舍得花钱让妈咪治病，她现在可能还会在我们身边。我已经跟你妈说过，叫她每3个月去检查身体。可是你有吗？你不是每次都说身体检查是浪费钱吗？说没有病都检查出有病来。
那是我很早以前的想法，可是我后来已经没有这么想了。你现在没有这么想有什么用？妈咪已经走了。我和弟一直很不明白，妈咪病得那么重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们？还不让她治病，不让她动手术？那都是你妈自己的选择。还不是因为你，妈咪是太了解你了，所以才会做出这样的决定。不是这样的，真的不是这样的。那段时间，我每天看着你妈的身体一天一天的虚弱，我的心比谁都难受。我想叫怡文和伟文回来，至少我不在家的时候，他们可以陪陪你。我不想他们分心。但你现在这样，总要让他们知道吧？伟文最近在考试，我前2天跟他通过电话，他说他自己有点跟不上，不想给他压力。怡文，我也是联系不上，打他电话也没有接，提起他我就气。怡文在德国当交换生，都还没结束，可能功课比较忙。看他是故意不接我电话。有没有好一点？这些药真的可以吗？你都喝了很多天了。要喝完一个疗程，效用才会发挥出来的。可是你为什么相信这些偏方，也不听医生的建议，去接受化疗呢？化疗会伤害免疫系统，又会掉头发。我朋友给我这个药方，他吃了3个月，肿瘤就消失了。可是这些都是道听途说的偏方，对你朋友有用，未必适合你啊。每个人的体质都不一样。你也知道我对一些西药敏感，我不想冒险。要是我在的话，我一定会逼妈咪去接受治疗。我们都以为是你不肯花钱让妈咪治病。我怎么可能拿你妈的命来开玩笑呢？要不是她对西药敏感，我一定会坚持让她接受治疗。都是我的错。等到她愿意接受化疗的时候，已经错过了治疗的黄金时期。她的身体已经虚弱到承受不了。我早就应该坚持让她化疗，可能她后来就会没事。妈咪病得那么重，你为什么还丢下她去美国谈生意？
我不是去美国谈生意，我是去美国找肿瘤专家来帮你妈治病。可是我没想到，我一直想要穿越回去补救，可是我就是救不了。你在说什么啊？什么穿越？我去银行取了20万，还带了一些金条，就是要回去给你妈治病的。爸，你最近压力是不是很大？要不要陪你去看医生？我不要看医生，等时机一到，我就会走。这个家，还有公司，我就交给你，还有伟文了。又不在家。想脱鞋子啊？我干嘛要脱鞋子？我是看鞋子乱了，就随手整理一下。原来你也住在这里啊！我在等沈月。你是谁？你找他干什么？我叫刘浪涵，我很喜欢沈月，我很想她。哎，你说什么？我可不可以进去等她？不可以！你怎么来了？你终于回来了。哎，不，你连拖鞋都偷啊？我没有偷她的拖鞋，我是看她拖鞋坏了，想帮她修理。难怪这2天门外的鞋子都摆得这么整齐，破鞋也修补好了，都是你做的。像你这样的年轻人已经是绝种了。没有绝种，我们那边还有很多。够幽默，我喜欢。进来。好。哎，不行，这里不欢迎你。哎，这里我说了算。来，进来。好。哇，你跑去哪里了？我等了你2天哎。跟朋友去旅行。原来你喜欢旅行，那下次我们可以一起去。请你说话小心一点，不要吓坏我爸。不会啊，哎，他直肠直肚，这样的人好啊。你好像很喜欢我。是啊，来，我请你吃盖巴，人工做的。谢谢你啊。哎，不行，医生说你有三高，这些油炸的东西你不能吃。哎呦，你听他的，算命佬说我会活到100岁。医生说的话你不听，去听算命佬的。算命佬是我的朋友啊，他不会骗我的。算命佬说的一点都不准。哎，你会算命啊？我不会算，可是我会看。那好啊，你帮我看看，看我可以活到几岁？哎爸，别听他吹牛。好了好了，你们2个慢慢聊，我去冲个凉。不要在我爸面前乱说话。那在他背后说话可以吗？我跟你说，你爸快要死掉了，过不了今年。你才过不了今天，马上给我走，我不想看到你。可是我还没吃完我的咖喱包。拿去拿去，快点走快点走。啊！可是我还没跟他说再见。他不会想再见到你。为什么？哎，你等一下，你等一下。我已经有手机了，你为什么这几天都没有打电话给我？你有手机，我就要给你打电话。你是什么逻辑？好像也是。那你为什么不接我的电话？
我在度假，不想接电话。我在找你，我很想你。你不是很厉害的吗？什么都看得见，还需要问我？我看到了你去一个很美丽的沙滩。怪胎，哪有人叫这样的名字的？不要看了。为什么要用数字写我的名字？因为这是一种诅咒，希望你被海水冲走。你就真的这么讨厌我吗？不想跟你讲话了，你快点走了。那我还能来找你吗？不可以，为什么啊？因为你是个大笨蛋。他是怎么知道这些的？难道他真的看得到？找到了，就是他。你说你喜欢彩虹，现在有彩虹云朵，是不是双倍的开心？不生气了啊？说的好像是你变出来的一样。如果我说就是我变出来的，你会相信吗？你会算命啊？我不会算，可是我会看。你帮我看看，看我可以活到几岁？我跟你说，你爸快要死掉了，过不了今年。沈月，你在哪里？我要见你。我在你身后。你干嘛？你这么紧张找我，是不是愿意当我的女朋友了？不是，我是有话问你。你真的可以看到一个人什么时候死？怎么可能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是来自2060年的未来人，只要发生在2060年之前的事，我都知道。我现在很乱，我没有心情跟你开玩笑。不管你是谁，来自哪里，我只想知道，我爸是不是真的过不了今年？那你能不能救他？我不是神，我不能控制生死的。如果你是未来人，你一定有办法的。真的没有办法。不管科技有多发达，从现在到很久很久以后的将来，死亡都还是不能被控制、被改变的。你可以的，只要你能救我爸，我什么都可以答应你。就算要我喜欢你，也可以。时间太短暂，单双多少美满，瞬间太漫长，却带不走不满，还没来得及写下的文字，转眼就遗忘，还没来得及温暖的拥抱，转身就风凉，我们都跟不上。地球一次共振，季节一次叠换，没说出口的问候，你沉溺。如果这次下难。